什么是社交电商？社交电商是通过人际关系网络，利用互联网社交平台来做电商交易，前身是微商，本质都是靠个人能力做商品的推广，依靠社交链条的裂变效应，扩大用户规模和转化机会。对于消费者来说，体现在购买前的店铺选择、商品比较，购买过程中与电商企业间的交流与互动，以及在购买商品后的消费评价及购物分享等。对于企业来说，可以增加用户粘性，让用户有参与感，了解用户反馈，完成了商品的销售和推广。